不唱歌。谁跟你说的我要唱歌？你们吃饭了没？因为我们还没吃饭，我刚在外面打篮球，回来吃的光。哦，等一下，头发了吗？对，我把刘海剪了。就还可以这样，但我今天就打篮球打了一身汗，然后就刚刚洗了个澡，就I swear I don't miss you at all, and I barely still remember who's in the pictures on my walls. No, I can't recall. 新疆的炒米粉我超想吃，超级。Jasmine, tuberose, and lily. Oh, your silly French accent.好像我侄子的发型。你像你侄子的发型，你想你弟干嘛？大盘鸡炒米粉。我胡子都没刮，还是别说素颜了。我这两天有点不是我自己了。这几天群都聊的啥吃的？楼上那个想来新疆的来了，我带你去吃炒米粉。没有画面，手机真破。为什么呀？吃完了，我打算再喝口汤，不过分吧？喝汤这个画面就别看了吧。
好爽啊，这个汤，这个汤简直是人间美味，让我活过来了，你知道吧？真的直接让我活过来，直接。周月月表态，你在那表态啥？你有啥好表态的？形象啊，大哥，那我咋办嘛 ？Keep yourself。眼熟吗？周月月是我上学的同学啊，他现在上学挺好看的，现在不太行。纸巾是哪有问题？周月月。我来跟你们说说我们这个叫周月的上学的时候干了一些特有趣的事，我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上学的时候啊，这个叫周月月的人，哇好，我上学的时候这个叫周月月的人咳咳真的很厉害啊。你上过学吗？你来，我来跟你们说说这叫周月月的人啊。我那年初中吧，这叫周月月的他就追我呀，他就抓了，哎就可劲追啊。那时候我在13班，他在那个你在几班来着？我忘了，在几班来着？我忘了。哎呦，我一下就忘了，对不起。
我啥时候追你了呀？不是不是，他只是我同学，只是我同学，别想多了。我们今天就播到10点钟下播，好吧？主要是我太瞌睡了呀，我真的太瞌睡了，我刚躺床上都睡着了。对，我有一点点感冒。哎，你们想爆料啥吗？你们想听啥爆料？我昨天怎么了？可我刚刚看你在吃东西。哎，你看，你看看嘛，现在多好，就你们说话的人一圈全是铁粉。就排面了，对吧？哥，明天我考试，那就早点睡。你告白过吗？告白过。这年头是还没告白过，你看不起谁呢？800，我看了，我在电影院看的。被告白过吗？那肯定的呀，你看不起我。你看不起我。你报，你来，这个叫周月，你报，我看看你要报出来个啥。你报。你这样吧，你开直播，我们俩连麦，你报。你就问这个叫周月月的上学的人追我的人多不多就完了呗。你还记得？你还记得把氧化的肥料放鞭炮练？我没干过这事。氧化的肥料放别人泡面里，我真的干过这种事吗？我如果真的干过这种事，我给那人道个歉，我已经忘了。但是我拉过肥料是真的，我真的拉过肥料。我同桌是谁？我同桌是谁啊？你以前上学被记过吗？我以前上学，周一都会，有时候都会念念我名字啊。不是啊，你看嘛，这个周月月的就是黑我的。你看看这个周月月，周月月，你自己看一下弹幕，就只有你一个人不是铁粉，其他人全是铁粉。你不瑟瑟发抖吗？对，你就是黑粉头子现在。腰我都瑟瑟发抖，你知道吧？
行了，你队友来了，夜有星辰四白昼。真的呀，我都不敢说话了。你为啥？这都多久了？10月23号了。虽然我没出道吧，我配不上个铁粉是吧？夜有星辰四白昼，你也不是第一天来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我也问你是不是？你来来我来来往往，你来来往往的，咱俩也没混个啥，我还记得你这 ID 对吧？是不是？我就跟你这个夜有星辰四白昼，我跟你对话，跑了。老干部家属林翠花，哎，你真的叫林翠花吗？你如果真的叫林翠花，我还真有一个认识的朋友叫林翠花，真的呀，她的老公是部队上的，就是干部，所以她是个军嫂。然后这个叫林翠花的这个人呢，他们家还把他们家孩子放到我这儿学跳舞。真的，你就是林翠花本人是吧？你是不是就叫林翠花本人？你把耳朵弄上去了。完了呗，现在认识人太多了。奥斯卡的女朋友，老哥来段 rap。 你认识爷吗？就是我有点不明白。我看到了，就是啊，没事。哦，搞了半天，你们都是别人的男女，就女朋友。我男粉呢？把我男粉叫出来，快点，就现在。你们，一个寇聪女朋友，一个奥斯卡女朋友。我有啊，我有喜欢女生呀，就是我有喜欢过女生呀。啥？呸！你啥意思啊？哎，不是你，我没搞懂，你在给我挖坑，对吧？你在给我挖坑，是不是？你在给我挖坑，我不是，刚刚有人在给我挖坑，草莓牛奶，我超爱喝。
我喜欢女孩兄弟姐妹吗？哎呀，我的天呐，我这，你看我这眼袋像喜欢男孩的吗？我就不是你别跟我扯，我这眼袋又咋了嘛？嗨呀，你们在给我挖坑是吧？我学医从没从眼袋看性取向。我没有 Q 我自己老奇怪一点的点，是他们 Q 的我，他们给我挖坑。没事，我眼睛也有颗痣，我眼睛没痣啊。你非要翻拍？那是卧蚕，OK。对不起，我们的土拨鼠来。扣葱那样的男孩你喜欢吗？他经常来我房间呀。我，这首歌叫 Are You OK？ 不是啊，他就来我房间了呗。我儿子去你房间做什么了？好了，你们不要说了，我觉得特别，特别让我不爽的一件事情，就不知道的人觉得我啊，我有粉丝了。你知道的人，你但凡你去别的少年之名选手底下评论区一翻，那第一二条评论哪家不是从我这个，从这8000多人这些精英们啊，还全都是我的铁粉们。你就去随便翻翻看看，好。我在学校确实特别强势。对啊，他们的铁粉都是你们这些人。看到了，我都看到了。你们这是战术外交。这脸色都不太好了啊，今天怎么办啊？别，女人的话不能信你的，喜欢你都是真的。结果红着会签到3天，别人7749天，是这意思吗？你看郭靖，你说我太喜欢你，你刚刚进直播间说的啥？我是寇聪女朋友。我
第一个喜欢的初舞台就是哪吒。拉倒吧，拉倒吧，拉倒，算了。你喜欢鬼片吗？等一下，你们都别说话，这个叫多偶小粉啊！你今天的问题好多，你问我你在学校强势吗？你喜欢男生还是女生？你喜欢什么样的女生？你喜欢看鬼片吗？不然这样吧，你请我吃个饭，我们出来说。但是我说实话，就我想干嘛了？我又你要来台湾吗？但是有一点啊，就我不喜欢就孙来孙去的，就。我要蹭你，我带你吃呗。你们都要请我吃饭，行，我明白了。你们不用请我吃饭，你们把自己请好，吃饱吃好，好不好？你回来带你去吃炒米粉。我对阿拉尔的炒米粉还真不是很感兴趣。三年后跟你约了，我会去大陆。来，鸡排干嘛呀？你们一直播就说这些。我再喝口汤。11月21号，上海见面会。应该说是一个专场，啥零食？第四遍，那不是零食，那是饭，酸辣粉。对，在上海，11月21。你就搜橡皮糖就完了呗。我不在新疆，但是我想很严，我现在直播间10000人了，我问一下你们，11月21号要来上海 Rising Wave 专场看我演出的人，我要唱四首歌，我要唱四首歌，直接。一次性唱40首歌，我想问一下要来的人有几个？因为我跟了我的厂牌们打赌，我说我应该没有粉丝会来，对。就在摩登天空，那门票才100块吧，200块，很便宜的。
11月21号。就在上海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不用不来了就不用说，我就看一下有谁确定要来，一定要来的，扣个一我看一下。你们两个人是在上海是吧？哇！哎，那我想问你们俩一个问题，是不是有一次在米粉店，就在上海的米粉店里面，你们在米粉店翻我微博翻的特别大声，是不是你们两个人？因为我上次有一个朋友说，我在这吃米粉，然后你后面有一帮新疆姑娘在这翻你微博，那我说我啊，哼，你给我打电话干嘛？他说好神奇。辉哥，我妹，辉哥，我妹贼喜欢你，你让她来看直播吧。你可以先出去了。刚刚有个人要问我问题。你这人好损啊！对呀，我不明白。哦，对，我没有粉丝，毕竟我觉得就是咱们台湾城市的这些粉丝们呀，都是宣 CTO 的粉，顺便就过来看一下我的直播，对吧？我当然想了，因为已经很久没有在上舞台了，这个舞台现场有很多很厉害的 rapper， 然后呢也是一个 rap 现场，然后我们也会请到一些很好的嘉宾，而且我们场地特别好，是摩登天空，大家都